我那时候啊是那场病，啊，那场病还病得非常厉害啊。当时一病呢，这个医生就高度怀疑我是癌症啊，砰的一下就让我住到胸科医院，就作为癌症高危怀疑者啊进行检查啊，随时准备做手术的。所以我一下子到医院就接触了很多很多癌症病人，天天有死亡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当那以后我经过一个月检查倒不是癌症了啊，这个，但那个从那以后我出院之后，我就想到，哦，原来这个生命当中啊，这个死亡是一个很重大的问题。所以我就琢磨着有一种什么方法来解决死的问题，啊，就开始带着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接触基督教啊、伊斯兰教啊、包括道教啊什么，啊，最后一站是在佛教，啊，佛教当时我就到法源寺请了一些佛书啊，啊，尤其是一盘南无阿弥陀佛磁带，啊，我就带回去把那个磁带一放，哎，一放就泪流满面，哎，一听这个佛号啊，这个泪流满面，哎，我想这个世界上还有一种音声能够让我这样感动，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哎，信着佛号，这些南无阿弥陀佛是什么意思啊？是什么宗派呀？哦，原来净土宗，净土宗原来就是讲往生问题，就是解决死亡问题的，跟我非常对机啊，所以我就开始专门研究净土宗啊，所以正好有个出版社要啊。听到我学佛了，我一个朋友听到我学佛，他一定要我搞一本净宗法语大观啊，我推了很久不搞吧，他一定要我搞啊，所以我就一边学一边搞净宗法语大观啊，搞完了要94年搞完那本净宗法语大观，有这个因缘呢，就中国佛学院请我去讲净土宗啊，94年我在中国佛学院讲净土宗，哎，这样的一个过程就慢慢子，其实在讲课的过程当中都有怀疑的。我就讲西方极乐世界这个这样的七宝啊，啊，八功德水呀，啊，这个就写讲义的时候都会冒出一个疑问，这个这些东西是真的吗？是不是乌托邦啊？是不是海外奇谈呢？啊，这个所以相信这个很不容易的啊。但是也许就是佛菩萨加持，慢慢在我讲课的过程当中，哎，我对净土宗的信心越来越坚定了啊，越来越觉得这确实是真实存在的啊，这样就使得我在2001年呢，我就啊带着这样对阿弥陀佛的信心啊，这个出家了啊，觉得啊挺好，出家的生活还是非常自在啊，所以我觉得现代的知识分子想信佛教确实非常不容易啊，这个从那种原来知见的铁网当中要冲出来实在是太难了啊，我这个基本上在死亡的边缘当中开始啊漏网的一个人呢啊，相信不信佛教，嗯，第二个问题，带着很惭愧的心来问，是关于出家的问题。对于佛门而言，出家是个很严肃的问题。俗话说，出小家为大家，出家的正确发心应是建立在利益众生之基础上的。我是一个女众，因个人原因，时常会省出出家的念头。因为在我看来，出家就可以少去许多红尘中的烦恼和牵挂，当然也因佛法的殊胜之因，虽然我知道我现在的情况根本无条件谈及，但我从接触佛法不久后，也一直发愿努力让自己成为一个有能力助人并能为弘扬佛法助一小臂之力的人。虽然目前的能力和情况很有限，但我坚信佛道将是我今后必行之路。想请，啊，请开示，我的这种情况是不是逃避现实生活的表现？怎样发心才符合出家的条件？啊，如果时间足够，还请就女众出家的基本情况做开示。啊，
首先你能闪出出家的念头，这本身还是你的善根了啊。出家确实是一件很严肃的事情。古人云：“出家乃大丈夫气概，非帝王将相所能为呀！”啊，这个出家就是换了一种活法啊，一种新的人生。那么出家的道路它，它非常的这个在社会上看来呀，它有点神秘。实际上，他也觉得很苦啊，出家。如果你不是有信仰出家，仅仅是想着佛门里面逃避现实，他是这条道路就走得很艰难了啊。出家生活很单调啊啊，大家现在也成了半个出家人，每天早上3-4点钟起床，你们可能这6天觉得啊毛毛劲咬咬牙没有问题，但出家你是1年365天都是这个样子的啊。每天不看报纸，不看电视，不能穿鸟啊，你要忍受这种寂寞呀 孤独啊。但一般成为孤独，但你如果能够深入经藏来持念佛名，倒是一件非常快乐的事情了啊。现在确实我们中国大陆啊，这个出家人好像看过去比较多，实际上从历史上来看是非常非常少的啊。这个魏晋南北朝的时候，我们中国只有几千万人，然而却有200多万的出家人啊，相当于1/20，20个人里面都有一个。现在我们有13亿人，可能有14亿人，然而我们的出家人只有10几万，10-20万啊。解放初的时候都有啊100多万，现在我们到了人口这么多的时候只有10-20万啊。但是中国的宗教市场非常非常的广大，很多的居士，包括潜在的居士，是渴望佛法，我们佛门的人才太少啊。所以我是很希望有一批知识分子出家实际上自古以来佛教跟中国的知识分子有天然的因缘啊，在东汉和魏晋南北朝的时候，就是中国的一批知识精英把它接纳下来弘扬开的啊，没有知识分子的加入啊，这个佛法是很难的啊。钱穆先生说过一句啊，说过一句话，说要了解中国文化史必须要看高僧传啊。为什么要看高僧传？因为中国第一流的知识分子都出家了啊，这是在晋唐之际是这样的，然而现在可不是这样的，现在第一流的知识分子都学经济去了啊，学金融去了，学电脑去了，学英语去了啊，都学那些赚钱的东西去了啊。所以这是，所以我们这个确实，我进入僧团我会知道这个情况。其实我出家我就想也躲在一个地方躲个10年20年这个，但是不行啊，我到哪个寺院他就要盯着我出来干事啊人才太少了啊！实际上我出来做这个岗位，我出家只有2年，我就在做一个这么大的事情，一个东林寺主庭还要建一尊大佛啊！这个我是忙得不亦乐乎啊，真是披了袈裟事更多啊！但有时候想想很疲乏，但又是怎么办呢？如果你也不干我也不干，中国的佛教又怎么办呢啊？现在你看，来邀请我到各地来讲法的这个邀请单位，我就1年排下的都排不完，搞得我今年一个地方都不敢去啊。社会需求太大，我们的这个能够满足这种需求的这种人才弘法的声音太弱。所以面对法轮功，今天跟王老师在讲这个问题，法轮功出现这种情况，真是中国佛教界是有责任的。
应该说很多法轮功的信徒应该就是佛教徒，但是他却没有机会听到佛法的声音。这是我们佛教界内部要反省，我们要负有责任的啊。所以啊，如果你真的发菩提心啊，尽量出家，当然我们更希望南众出家啊，比较好一点。这么多啊！我是去年参加东林寺的第四届夏令营，并在恩师门下皈依。此次有机缘再次来到主厅，来到我的今生家园，心里感恩万回。你用你博大精深的佛教义理啊，我没有博大精深。教化我们末法众生，寻求人生真理，了解自身的人生价值，开启了我们心中的明灯，唤醒了沉睡的心灵，啊，也还很有诗意啊。啊，弟子从此之际，请你和诸位法师保重好身体，啊，更多的啊这个度化众生。弟子学佛上前，此次带来一个求法上遇到的问题，请慈悲开示。净土法门最重要的是信心的建立，现在末法时代，有没有可能在我们活着的时候就破除心中的无明，也就是说破除对阿弥陀佛救度的疑情，如不退转位，凡圣同体，命中后报土往生，如果可能的话应如何修持啊？确实是信心问题啊。净土法门首先是从信心入手啊。虽然我们业障深重，怀疑重重啊，但是阿弥陀佛对这一切都了解得非常的清楚啊，所以他在名号当中赋予了智慧光啊，般若智慧光来开显我们的信心的根芽啊。我们只要听闻净土经典，多读净宗祖师的著作，多念阿弥陀佛的名号，就在这样的这个佛祖的加持之下，再加上我们多生多劫的善根啊的累积啊，我们一定会啊进入到正信的这样的范围。也许会有一些怀疑夹杂，但是只要我们还有多分的信愿持名求生净土的愿力，也一定能够往生啊。如果夹杂怀疑求往生的品位，那就是边地疑尘啊。即便到边地疑尘，也解决轮回的问题，无非在疑尘500年嘛，500年也是弹指间。问题就是首先解决往生的问题啊。之所以往生是报土还是化土，实际上我们天台家的这种对净土的全息，就是西方极乐世界总的啊，从圆融的角度是一真法界，是报土。然而往生的众生有种种的差异，由往生者心识所变现的分成了四土。那么四土当中，我们啊这些众生绝大多数属于凡圣同居土的范围啊。观无量寿经的九品，无量寿经的3倍，这3倍九品都是全息啊凡圣同居土的情况啊。所以你不要说啊非得要往生暴徒，只要往生了啊，搭上了这辆车了啊，就一切问题解决了啊。请问在现代社会应当如何运用佛法为精神病患解除痛苦？在精神病院基本上都是以镇静药、麻醉药为主，我们都清楚这是治标不治本之法。佛法应当是根治精神病之良法，
请开始。啊啊，在我们现在中国，由于转型期的社会，也由于长期以来没有一种心性精神的教化，在这种啊生活压力大、价值观非常混乱、种种的矛盾焦灼的时代，很多人会有精神上的问题。啊，现在据说中国具有精神障碍、抑郁症的，可能都高达几千万了。啊，尤其是失眠症的，已经到达三分之一的这样的一个程度。有时候我们看到这些统计资料啊，都是觉得骇人听闻。啊，这个包括那些寻求麻醉呀、吸毒啊，每年都以5%的速度向上猛窜。啊啊，一到这个春季的时候，第一，这个高校的自杀呀，啊，都是排着队来啊。啊，所以这个问题非常严峻啊。那么佛法确实是治疗精神病的啊根本之法。比如抑郁症啊，我们镜头杂志也曾经登过一个抑郁症患者的一个经历。他原来治疗很多年没有作用，结果他能念佛，念佛把他的抑郁症念好了。啊，我们曾经对河南的艾滋病进行救助，艾滋病人如果他能够念佛，我们采取方法是鼓励他念10000声佛号，给他10块钱补助。啊，开始他是为了得这个钱来念，但是慢慢的念上发现，哎，念了佛号之后，他觉得身上比较有力了，艾滋病毒他能够抑制了，啊，尤其心理状态原来有种仇怨社会的心理，通过念佛他能够从自身去找原因了，啊，也能够下地去耕种了，所以他发现这个佛号念佛对他的病有好处，哎，他就比较自觉的去念，啊，实际上就有一例通过念佛号这个转阴的，就是彻底治好的，啊，如果他有坚定的信心，他完全就可以治好的，啊，我们了解到艾滋病毒是在温度在40%-50%的时候就可以杀绝，啊，杀灭。如果艾滋病人，我们曾经，啊，有这么一个设想，但是总是很难实施，就是我们用那种精行念佛的方法，如果他能够不断的念3天3夜，最多如果能念7天7夜，我想对他艾滋病毒的杀灭有绝对的作用，啊，因为我们在实践当中发现，你不断的在进行状态当中，你身上的血液肯定会到达那样的一个温度的，它就可以杀灭，啊，问题就是要有大的信心，刻苦啊，耐劳，把生命作为赌注去念这句佛号，它能治疗好，啊。现在我们治疗这些精神病的这个情况，都是西方的方法，啊，西方的它是一个，啊，就完全从一种生理的啊这种神经系统方面、物质方面去治疗，这是西方医学走这个思维方式啊。它是一个啊一个很大的一个偏颇，头痛医头，脚痛医脚，从这个医学的理论来看，它远远不如我们东方的医学，我们的中医那样的辩证啊，做一个整体性的思维啊。所以这个西方的医学，特别在一个精神病人这个，你让他去治，你就会发现这些病人治得木呆呆的啊，而且就像这个石头压草，它随时可以复发的，啊，所以我们是不赞成用一种西方式方法治点标，但是根本上要从他内心啊的转化开始。那么治疗精神病，你看《无量寿经》曾经有过一个专门对这句话的表达，就是阿弥陀佛现前放光的时候，啊。这个光明铸造余慧的所有大众，包括娑婆世界所有的众生，
使那些啊驼背的人伸起了腰，啊聋子听到了声音，瞎子看到了光明，包括那些啊汪狂者，汪狂者就是精神病患者恢复的正常，啊，所以这个名号阿弥陀佛名号光明是能治疗精神病的，啊，可以去让这个病人好好去念佛，啊，这是根治之方，包括啊失眠症，包括抑郁症，啊，吸毒啊都可以用这种方法。问题就是你如何让他产生信心，然后如何安定他的心，带他进入这句佛号的氛围光明里面来，那就成功了。就是你要用一种方法把他顺利的过渡到阿弥陀佛去，过渡到这个名号光明里面去，那就是万病总持了。弟子于2006年5月在祖庭受了菩萨戒，现在扬州中学任教高中语文科，他上工作岗位刚刚2年了。现在工作中弟子最担心和力不从心的就是现在的学生德育问题。现在的学生尤其是高中生叛逆性太强了，不敬师长，不孝父母，沉迷于电视电脑中的你情我爱之中，污染非常的严重。许多年长的教师每谈到学生问题时就叹气，说一代不如一代。年纪轻的教师对现状也持无所谓的态度，愿意接受教育就听，不愿意接受那就随他去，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弟子现在也想方设法，希望能从儒家传统文化入手，希望能挽救，但是感觉力不从心。学生的传统基础非常的薄弱，并且对文言文视为糟粕，什么时代了还看那些东西。弟子现在为这个事情非常的担忧，这样下去可真的是一代不如一代了，弟子该怎么去住呢？请慈悲开始。你所谈的这个问题是一个整个时代的病症了。我们的教育是成了一个大问题，啊，这个问题有它多方面的原因了，啊，非常复杂，啊。那么跟我们主流的意识形态有绝对的关系。第一是从5四以来我们对传统文化持否定态度，啊，为什么学生会认为文言文是糟粕，这不能怪学生。我们的很多的时候左的时代都把文言文看成糟粕，甚至在50年代竟然提出什么口号，中国文字要走拉丁化的道路。这句话已经是非常，如果中，这就等于说不要中国文字，都像西方的文字一样。就在这样的指导思想当中，他才搞一个文字改革委员会来简化，啊，第一次简化字，第二次简化字，第三次简化字，到了80年代初还有第4代简化字，已经简化的，简化的面目全非了。他这个简化的目的就是要走拉丁化的道路。大家可知道，语言文字是一个民族的根本呢，啊？连我们的语言文字都拉丁化了，我们中国还存在吗？这个民族都不存在了，这个观念是多么的可怕啊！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时代环境当中，认为是糟粕，这不能怪我们的学生啊！我是学中文出身的啊，这个我们原来学过开的门叫语言学概论啊，基本上就是学马克思主义的语言学。他对我们的语言没有崇敬之心，在我们传统文化认为这个语言昌吉造字那是惊天动地的事情，这个天
啊，天地震动啊，啊，鬼神气啊，天宇树啊，啊，圣人造字啊，啊，这个每个字都有它的神圣性的，字为至宝啊，所以中国传统文化才会对字是这样的惜字啊，啊，到了现在我们竟能对这个文字这样的轻慢，这样的一个亵渎啊，啊，我们是很悲伤的啊。那么文言文是传代我们中国道统的啊一种工具手段，我们很长时间来不学文言文，也就意味着我们跟传统的文化断裂了，看都看不懂了啊，拿一部周易在你面前，拿一部尚书面前，你就看不懂了，看不懂你就是什么，你就跟传统文化就不是一回事了啊，所以反而使得现在周边国家日本的韩国人家对我们的中国文化古老文化还比较了解，还能够在现实当中体现一部分出来，现在我们中国都很可怜呐、啊，啊，我们现在你看看啊，原来向西方学习，以后向苏联学习一套概念系统啊，我们的读的书是西方的，概念系统是西方的，语言表述是西方的啊，比如说我们讲啊打架斗殴现在成了肢体接触啊，啊初期谈心成了心理干预啊，这个拿个孔子像到的给个幼儿园朋友看，这是谁呀啊，异口同声说圣诞老人啊，吃的是麦当劳，看的是美国的大片，这你说我们现在真是绝版中国了，现在要到这是非常非常可怕的啊。然后你看看我们中国大陆考大学考研究生考博士生考职称都要通过外语啊，四级六级啊什么什么，你就是学中国古代文学也都要通过外语，你看看光这一点我们都觉得非常的悲哀，人家西方国家美国英国总会说你没有过你没有通过中文关就不能评职称，人家不会这样吧，那既然人家不这样，为什么我们说英语不过关你就不能评职称，这不对等呢，你自己摆在一个很低贱的地位上去了啊。然后大家现在的大学生包括什么研究生什么花在英语上时间太多了啊，专业性的东西都没怎么看啊，本人也深受其害啊，在学校花了那么多时间在英语上，学了学就学的，我也是学的哑巴英语啊，只是会看啊，听也听不清楚，听不懂，说也说不啊，说不标准啊，所以这个浪费时间太大，浪费的很多，真正应该学的东西我们没有学，我们对中国的四书五经啊不了解，那真的是别说一般人不了解。我本科是学中文的，我研究生是学哲学的，应该是说我是一个学文史哲出身的人，我都没有原来都没有看过原著啊，论语啊孟子啊大学中庸周易原来都是学教科书，他都是给你一条一条标在那里啊，论语是什么啊，孔子是什么啊，摩罗地主阶级的代表啊，这个什么东西他跟你那个啊阶级定性好了，然后啊批判一番啊，都是这样的，我们是这样的一个教育啊，啊我们跟原著都不能对面了啊，包括我们很多批判修正主义啊，托洛茨基的这个思想，你只能是批他，你人家的著作都不能乱看啊，所以就是形成这样的一个情况啊，现在的道德问题确实是一个非常严峻的问题，你说说现在的教育真的是大成问题了啊，所以现在的这个教育啊，尤其是小学教育，它的道德的基础没有解决的话，它只是一些知识技能性的东西啊，这种人他走向社会上是难于啊对这个民族对这个国家啊有真正的贡献的，他都想到自己啊，现在我们都感觉到在这个30年代40年代的日本鬼子来侵略中国还有一批抗日的那种浩然正气，
现在如果日本人打进去打过来的时候可能都麻烦了啊，汉奸都是大批大批的啊，所以我们要看到这样的一种啊这种忧患，还是要提倡儒家文化，从娃娃抓起啊，能够让他们去了解一下啊儒家文化。你看传统社会学儒家的典籍，他每个读书人都有理想主义色彩啊，你想想他一读大学，大学之道在明明德，在亲民，在止于至善，你看在幼小的心灵当中就有在止于至善的理想，你看他的一生是一个什么样的一生啊。现在我们的幼儿园教育说要迎合他的水平啊，什么就是猫啊狗啊什么什么的这些东西弄一弄，你提升不上去啊啊。所以你现在作为佛教徒在教育战线啊，我也是当老师出身的啊，我也感觉到这个现在学校其实评价一个学校怎么样，除了图书馆除了师资力量，最重要的是师生关系。现在的师生关系实在是太不理想了啊，这个学生对老师确实不恭敬啊。前段时间不是中国政法大学出现的事情啊，大家都引起争论。杨帆教授那个出现的那个情况啊，这个我能理解啊，我能理解他当时的心情。你首先你学生要恭敬老师啊。啊，老师在讲这门课，虽然是期末复习，你都没有来，没有，你上课没有来，尤其是一个你已经选修的一门课没有来，这首先你就是不对的，啊，因为老师说实在话，作为老师他没有对于他没有权势，没有什么，所以他的价值实际上是他在讲台上的那个学生的认同是非常重要的。你正好你不来上课就是不认同他，他就觉得作为教师的自尊心受到了损害。当然他这个你有感他会有人，他就说啊，这是不来上课的就要怎么怎么处罚就算什么，哎啊，结果就有在场的学生就打个手机啊，赶紧叫那个在寝室人赶紧过来。这些人一下子二三十个人要过来，这个老师把门就拴上不让他进来。这是什么？这就是一个相互就是过不去了，不让他进来，那个学生就在外面踢门。这你要这个正在气呼呼，你一踢门，他就不更愤怒了吗？啊，更愤怒，他就跑过去骂几句，他就过来，所以一下子这师生关系就搞得很紧张。一般老师到了这个时候，他在讲课是不可能，因为情绪完全破坏了。所以他只能带着气愤的心情谈怎么做人呢？啊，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利啊！这一讲，一带着气愤，在场的学生就不答应了啊！所以在场的一个女学生就站起来就走。你说说，在这个时候你要走，这是对老师的尊严的直接的挑战了啊！这个东西，这个独生子女他不了解这个东西啊，哈，他认为我啊，甚至说你在讲什么东西啊，你不觉得可耻吗？这之类的，那个老师就想要拦他是本能的，就是希望他不要走啊，希望不要走。但是一个男老师，一个女学生在这个情况也很尴尬呀，啊，所以这个就搞得这个事情就越来越糟糕了，越来越糟糕。啊，所以这些问题啊，因为这个场面呢，我在学校的时候也，类似的场面我遇到过，但是我没有让它发展下去。就是我在讲课的时候，一个学生嘣的一下站起来了，我说你干什么？他说我不爱听，我要走。这个东西很出乎我意料之外，这可是必修课啊！说，我就这下就比较严厉，我说你给我回来坐下。他也不管你什么，他就走，并且那个教室呢有前门有后门，他还不从后门走，就从你前面走。
这下这个一下子火就会冒出来啊，这个火就冒出来，幸好我学佛了，这是学佛，我就赶快心里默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压了。硬是被这几句佛号压下去，我就让他走了。如果不念佛，这时候他会本能的反应，就会去拦他，一拦他，这个局面就不出来了嘛。这个局面就像杨帆教授的这个局面就会出来，我就让他走。这一走啊，实际上就会影响情绪。但是我把这个课讲完了，讲完之后，我就现在的学生是不理解这个作为老师的心理状态的。我就让班长把这个学生叫来，啊，叫来我说你为什么要上课的时候站起来走？啊，我想了解一下他的情况。哎，他无所谓，我发现，哎，这我直率呀，啊，他说他很直率，我们在高中的时候就这个样子啊，啊，这时候我一看我就非常严肃告诉他，我说这是一门必修课，你这样做是严重违反学生守则的。现在你必须给我写出深刻的检讨啊！你这门课能不能过关，就看你检讨的程度的前程。就是这个样子。这个情况呢，就是说明学生呢是太失去教化。我们系里面有个老教授，他有一天气得基本上有生命危险了。他本身就有高血压，有天第二节课下来，捂着一个胸啊就回来了，这个脸啊、脸上发紫。我们一看，感觉哎，李老师你怎么回事？你先坐下来。他也是碰到这么一个情况，啊，他可能是啊布置的一个作业，希望上节课布置，希望这个问题大家啊学生下去啊复习，下次提问。好，结果下次提问就叫这个学生上来，学生可能就没有准备，啊，他就站起来就没有回答上，没有回答上，这位老师呢，这位老教授可能就是讲了几句啊，说我们对学习还是要认真啊，下课应该要复习，要怎么？哎，这一讲，本身他没有，学生应该有惭愧心吧？他不这样，他觉得这老师讲坏了他。啊，他生气了，他站起来了，他要走了，而且是也是往前面走，而且走的时候咣当一下门非常非常响，这下这位老教授就受不了了，气得脸上发黑。啊，这个，所以这个是确实这也就是从九几年以后出现的，80年代都没有这个情况啊，所以这个问题确实是非常非常严峻的，这就通过这么一个事情反映了我们中国的道德问题到了严峻到什么程度。但我们要从现在开始，要把儒家文化一点一滴的啊，在这片废墟上能够树立一点就是一点呐， 啊，但也不能太乐观呐，也就好好的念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吧，那里有最好的师生关系了。总容易起共高我慢心，生不起恭敬心，如何克服？这你倒有点自知之明了啊。这个根本烦恼贪嗔痴慢就是共高我慢，每个人他都带着这个慢心，这是与生俱来的啊。当这个慢心起来的时候，我们要马上觉知，这是我们的烦恼，这是障碍佛性的啊烦恼，我必须要克服。所以为怎么克服，就是谦卑啊。你看周易里面的一个牵挂啊，这个地下有山呐，谦之象也，你的山是在本来在地上，现在在地下，你的内涵很丰富，你表现的是非常的平和啊，这谦之象也啊。谦谦君子，用事大川啊，所有的卦都是啊
过了就会这个由急转凶，唯有这个谦是越谦越好，六爻皆吉，他都传达了这个，所以我们必须谦卑啊，谦卑就是把自己看得很低，把抬高他人，高看他人啊，一定要想到我什么都不行啊，其他人都比我好，其他人都有我学习的东西。这个一个共高我慢的人，他常常是把自己一点优点看得很高，他就看别人的缺点，把自己的优点跟别人的缺点来加以对比，然后就这个心就越来越高慢啊，高慢之山不流法水啊，你这种高慢的人他是得不到东西的，人家也不会教他的啊，这叫下人不深不得其精。你要求知识学问啊，求佛法，你不是把自己看得很低的话，人家啊不是很谦卑，不是很恭敬别人的话，人家不会跟你去讲什么的啊。所以一个谦虚的人就有福，一个有谦德的人他才会有智慧啊。要恭敬一切啊，这个印光大师说，一个念佛行人要把一切众生，把他人看成菩萨，唯有自己是凡夫啊，慢慢子你要升起这样的恭敬心啊，出门如见大宾啊，如见一切人都像见到贵宾一样，哪怕对一个蚂蚁对昆虫都不生轻慢之心啊。你看中国的高僧大德，他这个看到蚂蚁他都不跨过去，都不仅不踩死了，踩死就更惨，这个从旁边弯过去。人家为什么你要弯过去，这个这位比丘说，他说蚂蚁也有佛性啊，说不准他比我提前成佛，我还要盼望他来救我，我怎么敢在他身上跨过去呢？对蚂蚁都有这份恭敬心，那他对一切人就更有恭敬心啊，尤其是对自己的父母你要恭敬。现在佛不在这个时代了啊，这个无佛的时代，无佛的时代要想到家中父母就是活佛啊，所以佛经讲啊，孝敬恭敬父母就是恭敬啊，他的功德等同啊这个啊供养恭敬十地菩萨的功德啊，所以对父母一定要孝敬啊。弟子学佛一年有余，修持净土法门始于今年四月，初发心时尚为精进，每日念佛礼佛做早晚功课，但中途会突然懈怠，因种种借口不愿念佛，亦会时常在心中想诋毁佛法，这样的念头时而一闪而过，时而几日，令我惶恐不已，非常不解。请问法师如何解释这种现象？念佛是遇到此类情况如何应对？啊，因为我们的内心有贪嗔痴慢疑的种子啊，疑呢就会觉得这个佛法的存在性，它有很多的啊。怀疑，由于这个怀疑就像诋毁啊，一个人能听到大乘佛法不诋毁呀，这在佛经里面讲到，是你曾经有啊这个半恒河沙的这个劫数曾经供养过佛，你才能够遇到大乘佛法不诋毁。所以你不诋毁是说明你修行功夫还比较深厚才不诋毁，一般没有这样的善根，他一听这个大乘佛法，尤其是净土不可思议的法门，他必然会诋毁的啊。所以你可以做个试验，你让一般的芸芸众生随便问问啊，让你啊念阿弥陀佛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他很多人就听了哈哈大笑，他都说你这个傻瓜啊，怎么能相信这个东西呀？啊，放的钱不赚啊，吃的饭没事干呢，啊，没事干就洗泥炭呢，啊，他都会这个去进行这样的一个这个大笑之啊，下士闻道大笑之，大笑之，但恰恰就是不笑不足以为道，哎，
所以这个你出现这情况，你就马上警觉，这是自己的烦恼，这是自己的孽障，赶紧要忏悔啊，要对释迦牟尼佛讲的话有决定的信心。佛是满足大慈悲人，佛是不打妄语的，虽然我现在还理解不了这个境界，没有这个智慧，但由于对佛格的相信，我相信释迦牟尼佛讲的一切话啊，阿弥陀佛的这个净土法门决定不虚，慢慢的使自己建立这样的一种养性啊。发菩提心是往生条件之一，母亲学佛有强烈的菩提心，甚至想舍阳寿往生，菩提心能不能等同菩提心？若不相同，应当如何将菩提心长养成菩提心？母亲曾堕胎，我和母亲应当如何救度偿还她？有善知识捐点诵佛说忏悔长寿经、陀罗尼经、地藏菩萨本愿经回向，如果把诵经的功德回向往生，是否可靠？还是一部无量寿经加一符号坚持到底？啊，发菩提心一向专念啊，阿弥陀佛是三辈往生的共同的条件。好，但这里对菩提心的全息啊，一般菩提心有通途啊，佛法的菩提心啊，上求佛道，下化众生，从它的次第上又有啊，这个发心菩提、福心菩提、正道菩提等等这些层次，说起的很多啊。但这里从净土特有的立场来看，菩提心就是深信切愿之心啊，深信切愿，一向专念阿弥陀佛，就是往生极乐世界的条件啊。那么菩提心它是属于愿心的一个内容啊，愿离娑婆啊，心求极乐啊。这个菩提心啊，可以说是我们啊菩提心的前方便，还一定要把它进一步的完善，由这个现前的苦难升起厌离厌苦之心，由这个厌苦之心升起要往生极乐之心，由这个往生极乐之心要升起我圆满福德智慧之粮，还要回来度化原来像我那样苦难众生的心。你能把这个完整起来，这就是你的菩提心的完整的内容啊。那么啊，堕胎当然属于杀生的范围啊，但是它一般的在中国这样计划生育的范围当中的堕胎又有它的特殊性啊，它不是啊这个非常有益的啊，但是由于政策呢又不得不这样做，所以罪过比它有益堕的啊是要轻微一点啊，但是因果是存在的啊，因果是存在，那怎么办？你还是就在持名念佛上下功夫啊，念佛就能够忏悔孽障啊，即便忏悔不了也能够待业往生啊，具足信愿待业往生啊，所以你念诵净土经典啊，加啊这个坚持一句佛号，就一定能够往生西方啊，到了西方这个堕胎的这样的生命就跟你完全转化的，也不可能讨上你母亲的债务关系的。请法师开始。金刚经讲，若人以色见我，以音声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见如来。而佛教我们念阿弥陀佛求生极乐世界，怎样理解？可否理解极乐世界只是一个化尘，并未真正到家啊？这你自己又琢磨了一番东西了啊。这个金刚经啊，我们要善读
啊，它是从主法的空相去建立的，扫荡一切啊，这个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是从真如离体方面来这个遣荡一切啊，遣荡一切，所以他要遣荡那种对音声、对颜色啊这种色尘上的执着，他是啊见不到如来的。你看他这个，如果以色见我啊，比如说啊，佛有三十二相，紫摩真金色，如果执着这个三十二相啊，这个紫摩真金色就能见我，我就代表着如来嘛啊，如来。那么转轮圣王也有三十二相，八十随心好，紫摩啊也都有这个，是不是就是如来了？那也不是啊。以音声求我，音声是一种生成啊，生成是生灭的啊，是生灭的，它不可能跟不生灭的如来相等的，所以你在那个色相和音声上去求如来，这是心外求法，是行邪道啊，不能见如来。如啊，如来有法身如来，有报身如来，有应化如来，这里主要是指法身如来，是见不到的。好，那么这是从啊真谛空性的角度来让我们对这种色受想行识啊，色声香味主法的这种扫荡啊，能够切度到自性离体啊。那么净土法门却要让我们念阿弥陀佛，他要建立一种阿弥陀佛的身像，他要建立西方极乐世界的庄严，他要我们求生极乐世界这个方位，好像这跟这个有矛盾，表面上有矛盾，实际上是不矛盾的啊。何为不矛盾呢？佛法一般它要从两方面去展开去讲的，一个是理，一个是事，理事相悖，真谛真俗圆融。一个是从真谛的层面说啊，真谛的层面说是扫荡一切，不离一尘。有的时候又从俗谛的，从假俗谛的角度说，它要建立一切啊。那么《金刚经》般若空性是从空门进入的啊，所以它要扫荡。那么净土法门它是从有门施设的啊，这种有门就要建立相，但这个相不是我们的凡夫的业力之相，这是阿弥陀佛的清净愿心里面显现的相，是从真空里面产生的妙有啊。这个妙有就等同于真空，真空妙有是一体两面啊，这叫第一义谛妙境界相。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妙有，就能够切度到法身如来，就是实相啊。所以净土法门它的方便就在于叫指方立相，住相正果，指是西方极乐世西方啊，建立这个阿弥陀佛的音声之相、相好之相、极乐世界一正庄严之相啊。那么这些音声、弥陀的名号、极乐世界庄严，都是实相的表现啊。所以住在这个相上，就能证到实相之果啊。这就是法门施设的不同，但是它道家是等同一位啊。所以西方极乐世界它绝对就是成佛的宝所，是十宝庄严土，绝对不是化成啊。如果你是说化成，你就是邪知邪见了啊。化成是来自法华经啊，佛为那些怯弱的众生建立声闻缘觉的果位啊，全是化成。到了化成会赶紧告诉他目的地还没有到，化成就会消失，还要向前走。所以施设化成的目的还是为了成就摩诃眼啊，一乘法的目的地。所以带着这个成就一乘法的目的地施设这个化成，那么这个化成本身就不是目的，它也是切入一乘法的一个过程里面的方便
啊，于是站在这个角度的看，一切声闻法、缘觉法，它也就是大乘法，啊，因为它开始就是为施舍到大乘法的目的而施舍的，啊，那么西方极乐世界就是直接指向成佛的目的，啊，这跟化成完全是不搭嘎的，啊。所以到了西方极乐世界才是我们真正道家了，这就是故乡明月有谁真啊。学佛几年了，为什么生不起出离心和恳切的求往生的心？有没有办法能很快培养出离心，具足真信切愿？我同学在医院工作，经常路过太平间，很害怕，怎么去除害怕？啊，学佛几年了，为什么生不起出离心？你的要问自己呀。啊，我们说一个修行人，你的出离心和你对世间的贪恋心，这是啊。此长彼消的关系，阴阳鱼的关系啊，你对于佛道有很强的这种好药，自然就会淡化对五欲的追求。如果你对五欲的追求越来越强，越来越猛，你自然出离的道心就越来越无影无踪啊，这两者是很难并存的，就好像光明和黑暗不能并存一样啊。所以怎么办？我们升起出离心，难道让我们升起出离心的资料还少吗？你看看四川的地震，一瞬间死了那么多人，难道地震就不发生在你所处的地方吗？啊，各种瘟疫，各种杀事，难道就不来吗？啊，各种啊空难、火车、汽车等等灾难，你就不遭遇吗？生命就在呼吸间呢。三界火灾不容一刻的停留啊！啊，你慢慢的把这种苦空无常、非常紧迫的加以关照，你的出离心就慢慢的把它出来了，出来呢是。啊，如决江河呀，沛然莫遇呀，啊，带着你恳切的真心切愿求往生了。现在你出离心出不来，总是觉得啊，我的生命还很长，啊，这里的生活也不错，也很滋润啊。虽然有很多人死亡，这个死亡大概都是别人的事情，跟我无关啊。等等，你是带着很多这样的侥幸的偷心，觉得。还可以慢啊，慢一点没有关系，啊。刚才讲你要思维死亡，我明天就要死了，我今晚就要死了，我马上就要死了啊！像那个海伦·凯勒啊，他写我生命只有三天，你怎么用这三天？生命只有一天，啊，生命只有一个小时。生命就在呼吸间，佛法就更那个，生命在呼吸间，一口气不来变成隔世，不是太久啊。所以你就参就生命在呼吸间，你把这个非常刻骨铭心了，你的出离心也就上来了。太平间，路过太平间是好事啊，啊，你天天路过太平间，出离心就出来了。是，你老是想避免太平间，你出离心哪出得来啊？啊，所以佛陀在世的比丘还专门要找坟墓总监来看，每天关照这个尸体啊，怎么变成青鱼，怎么腐烂啊，怎么留白留黄汁啊，怎么这个蛇虫在那里啊？这个的尸体当中转来转去啊，转来转去啊，然后形成一个啊头骨盖一具白骨，你想想啊，那么这时候你再想想你原来欲望心很重，这个女人原来是楚楚动人、
天之国色，现在你看到他这个尸体，你还会想到这样的欲望吗？啊，顿然熄灭啊，啊，所以还真要创造机会多到太平间去啊。我上次刚才讲，我那次住院就是太平间给我的启示。我什么呢？就是当时有一个，我那时候练气功，我住院嘛啊，那个癌症病人他就是当天晚上跟我来讨论气功的问题，第二天早上就大出血，就死亡了。死亡了，我就眼睁睁看到他裹着白色的布，用那个车子推到了太平间。推到太平间，那天晚上我就在太平间这个那里，啊，一个人徘徊了4个小时。我可以说是冬天的夜晚，那种冷月寒辉呀，啊，我披着那个大衣就在走来走去，就想象他躺在那个太平间的那种冰冷的水泥地板上的情景，再想到我可能过几天我也要躺过去。啊，我可以说我对这个生命的这个体会，就是那是在太平间门口徘徊4个小时建立起来的。那是忽然感觉到我对世间的一切追求马上像潮水般的退下来了，真的就感觉到退下来，我对世间再也不会有追求了啊，无论什么我都不想追求，就是要解决这个死亡问题了。我是医生，我发现很多医学同道到晚年时都会犯上自己所从事的专科病，如肝病医生也常因患肝病而去，请问这是巧合吗？哎，啊，这很有意思啊，这也许就是感应了啊！你常常跟这个肝病病人在一起，就这个对劲啊，这个对劲就引发了你阿赖耶识得肝病的这个因子啊。但是这里却有不同的情况，有很多的医生，特别是中医，他都是高寿的，他都是寿终正寝的啊，他都是善终的。所以你很多同道，如果一方面治肝病，另一方面现在不是医学方面的风气也很低吗？你一看肝病病人来，正好是一个赚钱的机会来了，给你检查那个，给你检查那个，你带着这个心，那你可不是肝病就是对你的因果报应吗？啊，所以还是要从自己的道德出发，你真正一个医生一定要有大的慈悲心啊，要把病人看作自己的父母，自己的子女啊，不仅要治疗，不仅要为他的经济考虑，要为他种种的考虑啊，他是我的父母，是我的子女，他就没有钱我们也去治啊。现在一个行善积德的最好的职业是行医啊，是培养慈悲心最好的方法呀啊，所以这个做这么一个高道德的职业得了这么一些东西，一定有它自身的原因的，一定要从善恶因果报应的这个大的原则去考量啊。我们要学中国传统的那些中医的胸怀，他们都高寿，他们都是啊善终啊。我是一名油画系学生，专业与佛法在我生命中很重要，我想知道我可以用油画来画佛法，画跟佛教有关的作品吗？对于自己的理想，我总是不够努力，行动力不足，这使我感觉自己很痛苦，也很无力与不自由。关于这点，望法师指正，如何增强自己的行动啊？你作为一个学绘画的学生啊，
确实画什么题材对自己的心性啊影响是很大的啊。你能够发心来画佛教的题材，画佛菩萨的形象，这就很好啊。心如工画师，能画足世间，你画什么对镜什么，你就从你的阿赖耶识调动了相应的种子，你的精神品格各方面就由于你画什么来决定。这画什么是一个缘，通过这个缘引发了自己的什么样的种子啊，善缘引发善种子，恶缘引发恶种子，这点是真实不虚的啊。你看在东林寺有一个画东林十八高贤的宋代的一位著名的啊画家，叫李公麟啊，又叫李博士。他早年是以画符画老虎著名的啊，画马，以画马著名的。他为了把马画的这个形象啊，自己在家里都养了一匹马，天天观察这个马的形态、马的生活方式、马的这个东西，他观察的太细了，观察的很细啊，确实他也画得非常的啊惟妙惟肖啊，画得很形象啊。他是以画马著名的。他有一天啊就出现境界了，他在午休的时候啊，天天观察这个马，天天想马啊，他也可能也得啊这个念马三昧了啊，啊念马三昧那就出境界啊。出什么境界？他的夫人中午是他午休之后会给他送饮料，送点的莲子羹啊什么的起来喝的。他的夫人给送东西到拿着托盘送吃的东西进去的时候，忽然他是睡觉是在啊床上有蚊帐啊，有帐子搁着，但帐子是透明能看得到的。这个夫人一进去就大叫一声啊啊，一下子手上的托盘都吓得摔在地下。摔在地下这一惊叫，一下子就把这个李公麟惊醒了。惊醒了他一咕噜就坐起来，对他也听到非常恐怖，他就问他夫人，你为什么这么恐怖的叫？他夫人一看到他就不敢说，李公麟就一定要他说，你刚刚到底看到了什么你这么叫啊。这夫人被他逼得慢办法，就说，我刚才在床上看到了是一匹马。哦，这样李公麟毕竟是画家，是有慧根的，他就明白了啊。你看画马画马画马还没有死就变成了马呀，这太厉害了。所以他就不敢画马，他就由此就来画佛菩萨形象。所以他来东林寺就画东林十八高贤啊，一幅非常长卷，现在在辽宁博物馆啊，现在我们啊这个也复制了一份啊，画得很好啊。所以画什么像什么啊，吃什么也像什么啊，所以你就画佛教的题材就好啊。之所以你啊对你的理想不够努力啊，这是一个人的意志力的问题。一定要训练自己的意志力啊，首先要立大志啊，就是立愿呢，建立一个愿力。但愿力如果你没有行动，你没有意志力，这个愿也是虚的。所以要啊苦其心志，劳其筋骨啊，吃得苦上苦方为人上人啊。你要吃苦耐劳啊，不能吃不了点苦啊啊。我们夏令营开营的时候有很多反应，哎呀太阳太大了，你大安法师还幸好及时讲完了，你再讲几分钟我们就要躺在地上去了。你看看一点太阳都经受不了啊，都晕过去啊，你还能有什么大的作为啊。
这说明你的心性没有调动起来啊。啊，念以后你有时间常常到东林寺参加24小时昼夜念佛，啊，锻炼自己的意志力，啊，从2天2夜到1天1夜2天2夜你就锻炼自己，啊。你看现在西方的日本人，人家都用各种条件来训练自己，爬山呐、啊，在这个用瀑布水来冲击自己呀、啊，那这个一定要锻炼了，啊，这个不能被这个舒适的放逸的肉体啊，这个控制住自己呀、啊，啊，你看那个日本武士道精神，它的最后的一点就是。他对决是什么？是用生命对决的，要做这个事情，先把生命作为赌注压下来。我们有时候做事就是，你要破釜沉舟，啊，韩信用这个4000兵力，为什么能够打垮这个项羽的10万兵？他是什么精神？他把船全都毁